听懂过医生的暗示吗？医生，我老婆怀的是男孩女孩？年轻人还重男轻女啊？不是，我们好提前准备孩子出生的东西嘛。啊，男孩女孩我们都喜欢。你俩说什么呢？到底是男孩女孩？你俩给个准话行不行？这孩子长得跟妈妈一样秀气。这能看出来什么？你直说不行吗？笨死你得了！麻烦大夫了，谢谢。不是，哎，怎么样？有答案了吗？你说你找的什么人啊，妈啊？哎，一句实话不说，一直在那绕圈子。你听不懂人家暗示，你别瞎抱怨啊！人家不都暗示你了吗？是个女孩。女孩？不是，他说的这么隐晦，谁能听得懂啊？人家死期怎么就能听懂了？之前因为没听懂别人暗示造成的麻烦，还没让你长记性啊。你好，我婆婆不方便过来，但是资料和证件都在里边了，辛苦您给盖个章。这得找本人来签字，去找你婆婆签个吧。啊，不是，这刚都说了老人没时间，这上哪去签去啊？你们这儿怎么这么多没用的规矩啊？反正咱家离这也不远，回去找妈签一个就行啊。什么不远？这一来一会儿得2个小时的。你是不是听不懂人话？走。不是你，那人家工作人员都说了，你自己找个地方签一个就行了，你吼什么呀？哎呦这，老板来盒这个大的草莓。这盒草莓大，来这盒吧。孕妇吃啊？啊，我老婆怀孕了，就想吃点酸酸甜甜的。那拿这盒吧。不是你什么意思呀你？见不得我们好是吧？是不是嫉妒我们有孩子呀？不是你，不好意思啊，老板，我们就要这盒。什么人啊？以后再也不来你这儿买东西。不是，你是不是有病啊？不好意思啊，他有病，走啊！你怎么又惹子琪了？我没有啊，明明是这水果店老板的错，非得卖给我们一些小草莓。他不帮我就算了，还跟人家道谢。我怎么就生了你这么个死心眼儿的？现在果农种植都会喷洒一些农药，成年人吃了没事儿，会正常代谢出去，但是孕妇和小孩身体弱，不能随便吃。人家水果店老板给的那些小草莓，估计是自家种的。老婆，妈，家里空调是不是换了呀？感觉这房间里的空调柔和了不少，吹着没那么冷了。你怀孕以后抵抗力降低，我就给家里换了这一台你夹在购物车里的美的无风感 Pro。这空调啊，用的是行业首创的无风感技术，能把强风切成无感柔风，变成0.3米每秒的婴儿呼吸级风速，再搭配双翼，将柔风输送到全屋，自带4重净化 buff， 细菌拦截率达99%呢，还有一键母婴功能，自动调节风速和湿度，婴儿房和月子房都能使用。不仅省电，用起来也方便，像我们这种有老花眼的老人也能用 APP 查看耗电。妈，谢谢你啊。不用谢，我让这小子付的钱，就当是他犯蠢给你的赔礼。老婆别生气啊。那实话实说不行吧？生活中很多时候规则都是可以打破的，但责任要自己承担，毕竟没有让别人帮忙，还要别人负责的道理。哎呦，老婆，还好你聪明啊。以后出门办事儿啊，你就把嘴闭上，都听我的。